拼。美味2选1游戏规则，每期我们将通过微信挑选出1位参赛选手来挑战上期擂主，2位选手分别推荐一道心目中的重磅美味，然后我们将通过吃货来爆料和街头随堂考2个环节，以大众投票的方式决出胜负。推荐者也将获得本期擂主的称号，赢走我们的幸运礼物，并接受下期挑战。今天的2位朋友能不能给我们带来这样的美食呢？赶紧请出我们上一期的擂主，通过薄皮生煎获得冠军宝座的。你好，你好，柯弟，你好。哎呀，真的，我上次听杨吕说你那个薄皮生煎很不错，回来还跟我推荐了哈。哦，对，因为上海人都喜欢的一个味道嘛，经典的上海的小吃。上期擂主 Crowdy 微信名 Crowdy， 在上期节目中 Crowdy 推荐的薄皮生煎赢得了更多人的青睐，蝉联了我们的擂主宝座。所以你今天的首擂宣言是什么呢？作为2期的擂主，我的首擂宣言是独孤求败，等你来挑战。独孤求败啊，这个口气有点大哦。我期待着挑战者的到来。赶紧有请出我们今天挑战者啊，一样帅哥，也很高啊。大家好，我名字叫 Elvis。挑战者 Elvis， 微信名 Elvis。你是独孤求败，那我就是东方不败。独孤求败，今天要和东方不败来 PK， 到底谁更胜一筹呢？今天带来的美食是什么呢？好，你先说。我有2个关键字，一个是经典日式风，还有一个就是小清新的味道。经典日式风配小清新味道，那挑战者呢？我今天是港式香港味，然后还有一个是烧腊大拼盘。其实我也很好奇啊，到底是2道什么样的美食呢？我们一起接着往下看。连日的雾霾让这个冬天显得特别干燥，这时候如果有一碗湿漉漉的泡饭或者一大碗粥，是不是特别诱人呢？今天要推荐的是米子的鳗鱼茶渍泡饭，它是用绿茶泡制出来的泡饭，吃起来满口清香，清淡的味道，改观了我对上海传统泡饭的印象。还有它加上了非常软糯、非常好吃的鳗鱼，所以它是口感略带于小清新，又可以暖心暖胃。今天我推荐的美食是来自浦东新区长青路上面的一家豫港烧腊餐厅，里面有一道粥叫细盆粥，一开始端上来就是五彩缤纷的，上面有烧鸡、烧鸭，还有叉烧，这些都是我非常喜欢吃的港式烧味。这些东西全部都融合在一块，然后加上很糯的粥，在冬天里面来上一碗是非常暖洋洋的。到底粥和泡饭谁会更胜一筹呢？赶紧进入我们的下一环节，吃货来爆料。首先，我们来到擂主 Crowdy 推荐的米子。这家的鳗鱼茶渍泡饭，据说是他们家大厨自己研发的，并经过改良的融合菜。我发现呢，上海人比较喜欢吃茶泡饭，另外鳗鱼比较有那个日本的特色，所以就把这2个东西结合在一起。一般日本那个茶泡饭呢，里面会有 wasabi 的，但是上海人就比较喜欢吃酱油味道的东西，所以我把这个 wasabi 去掉，就变成一个我们自己调的酱油。上海人对泡饭是情有独钟的，泡了软软的米粒，再搭配点小菜，那吃起来真是种平淡而幸福的感觉。但是他们家居然把鳗鱼、酱油和泡饭组合在一起，又会带来怎样意想不到的惊喜呢？我们先来看一下食材，包括鳗鱼、海苔、芝麻、蛋皮、葱花、茶包和米饭。米我们是用日本秋田本种的珍珠米煮白米饭的时候呢，它那个硬度呢是刚刚好。做那个茶泡饭呢，这不会太过软，也不会太过硬。蛋皮是意式鸡蛋呢，为什么选它呢？是因为它 DHA 含量比较高。酱油我们是用鳗鱼跟日本黑糖做成的酱油。另外这一个就是最主要的鳗鱼了，鳗鱼我们是挑选过的，就每一条都是25 cm 长，大概250克一条的。这么大条呢，它刚刚好那个骨头呢是最软的。大厨说，在这道泡饭的制作中，鳗鱼的烹饪过程是最为复杂的，要经过反复的蒸和烤，才能达到最佳口感。
把它蒸大概30分钟，蒸完就在方针烤炉里面烤到有颜色，之后到出菜的时候我们再要烤，蒸烤，就是重复炒3次，所以比较麻烦，还有味道会进去一点。蒸30分钟，再刷上酱汁，用200度的温度烘烤4到5分钟。这样的过程重复操作3次，待鳗鱼的表面呈金黄色微焦，酱汁的汁水充分粘合在表皮上才算完成。然后把鳗鱼切断备用。接着就要烧煮泡饭的汤水，也就是绿茶。因为绿茶比较健康呢，还有这个茶泡饭呢，在日本比较流行，所以我把这个茶泡饭呢带过来上海省，介绍给大家。大厨说，只要等水烧开，把绿茶茶包放入，再加入少许盐和酱油，等烧开就马上关火，茶汤的味道就刚好咸甜中带着清香。如果烧得太久，绿茶就会有苦味儿。最后把烧好的茶汤灌入玻璃器皿中。茶汤烧好差不多，米饭也煮好了，把秘制的酱油、白芝麻和鳗鱼放入米饭一起均匀搅拌，使米粒也充分吸收到酱香味儿。再放入蛋皮和海苔，最后把茶汤倒在碗里，泡上1分钟，这道鳗鱼茶渍泡饭就完成了。闻着淡淡的茶香味儿，喝一口清爽的汤汁，舀一勺晶莹剔透、颗颗分明的米饭，再搭配一块咸香鲜嫩的鳗鱼，绝对会给冬日的餐桌上增添一份小清新的温暖。接着我们来看看 Elvis 推荐的豫港烧腊餐厅的这一份细棚粥。要说港式餐厅里最多的就是艇仔粥啊、海鲜粥之类的，这细棚粥究竟是什么来头呢？这个细棚粥呢，是广州以前看戏的时候传统的一种小食，后来传到香港也是很流行的。细棚粥的特色就是我们选料比较讲究的，我们的米呢用的是3种米，一种是泰国香米，一种是中国大米，还有一种是日本珍珠米。泰国香米会增加那个香，珍珠米呢增加那个软绵绵的感觉。3种米加起来，口感会比较好一点。这个米呢会加点油啊，加点味啊下去，泡2个小时之后再煲。3种米一起在大锅里煲3个小时左右，有客人点单之后再盛到煲里。加入些许姜丝、葱蒜调味儿，然后在粥的表面摆上港式烧味儿以及蛋皮、生菜、腰果粒。大厨说，细棚粥之所以风靡香港，关键还在于那些烧味。你们的粥上面用哪几种烧味啊？有烧鸭、香飞鸡，还有叉烧，秘制叉烧。那像这种烧味，你们是怎么制作的呢？就鸭的话，选材就是用北京甜鸭，然后5斤以上的，就皮好一点，这样烧出来皮脆。那这个鸭子事先要腌制吗？对，先要腌制，有很多个步骤。首先要先洗好鸭子，然后第2个要进料，接着还要穿针打气。拉皮水吹干，吹3-4个小时以后才可以烧。烧的话要烧45分钟左右。那这整个过程大概耗时是多久呢？最少要7个小时左右。中午的就要早上3-4点就要搞好。新鲜出炉的烧味儿，光看色面就让人垂涎欲滴了。大厨说，其实最早的戏棚粥呢，是因为看戏的人喜欢拿着碗儿挤在戏台前边边看边吃，所以就提前把烧味加在自己碗里，图个方便省事儿。久而久之，就成了街头巷尾的美味小吃了。平时我们做烧味都是切块了，为了这个粥才切丝的，因为切丝口感好。其实细棚粥的食材并不局限于烧味，有的会选用海鲜，有的会选用卤味儿。简单来说，就是爱吃什么就放什么，足够随意，也足够经典。而这边的特色烧味，也让这一锅细棚粥锦上添花，回味无穷。
这才到了这个眼见为实的时候了。哎呀，你这个我有种感觉，好像有种小巫见大巫的感觉嘛。别看它的包装简单，这正是我们日式的经典所在。它呀有着朴实而又精细的特点。朴实而精细的，看看这边。哦，哇塞，把粥也做得很丰富。那你这边赶紧把盖子切开看一下喽。闻上去这个是有很浓的像海苔那种香的味道哈，所以接下来2位都已经把美食端在面前了，那前面也站了很多朋友了，赶紧进入到我们的下一环节街头随堂考。在这一环节中，我们将会把2种美食分别给路人朋友品尝，究竟我们的吃货推荐的泡饭和粥吃起来味道如何呢？赶紧来听一下大家的评判吧。那觉得这个泡饭的味道怎么样？味道还是很鲜美的，里面是鳗鱼嘛，然后里面带有茶香的味道，然后它这个米粒是颗颗分明的嘛，味道比较鲜一点。OK， 那我们再来尝一尝这个粥好了，来。它这个米已经是炖的已经烂掉了，已经是很入味了嘛，而且它这里面有叉烧的味道。那2个你更喜欢哪一个？我更喜欢有这种也带有叉烧的。这个粥是吧？对，而且粥比较养胃嘛。泡饭的味道怎么样？那个鳗鱼味很足，很入味，然后有点像上海那种老泡饭的感觉。老泡饭带有一点日系口味的老泡饭是吧？那尝这个粥好了。这个粥比较咸，味道也很好。然后就是我觉得这个结合很好，就是烤鸭跟粥啊，对，跟粥一起放在一起。那如果2个让你选的话，你更喜欢吃哪个？喜欢吃泡饭，还是喜欢吃泡饭一点？对。这味道蛮好的，跟自己烧的粥有区别吧？家烧肯定没烧了一家好吃，对吧？还可以啊。阿姨，泡饭的味道怎么样？这是鱼吧？鳗鱼。这个是鱼。好像有茶叶。茶叶的味道。对。所以感觉吃下来你更喜欢哪个？说老实话，这个。看来2种美食是各有千秋，不分伯仲。在经过了多位路人朋友的品尝后，终于到了我们的投票环节了。所以大家开始投票。根据游戏规则，大众评审每人1票，票数超过半数的美味则取得胜利。让我们拭目以待。我们来看一下这边选粥的，一共是有1、2、3、4、5位朋友。再来看一下这边泡饭，哎呀，1、2、3、4、5也是5位啊。这个好像今天好像是第一次会有说首类组和挑战者打成平手的。既然难以分出高下，节目组决定2位吃货下次继续比拼，而他们每人将获得价值298元的百里通水果卡1张。每位2选1，吃货来比拼，我们下周再见。许多宝宝都出现了感冒、咳嗽的症状，除了吃药，有什么好的食疗方法可以让孩子乐于接受呢？今天我们就请来了一位辣妈达人，教大家3种食疗妙方。在我身边呢，就是我们的辣妈小雪了。小雪你好。你好。小雪，辣妈达人，擅长 DIY 各种适合宝宝的美食。哎，您的宝宝现在几岁了？现在21个月。21个月，平常的话就会自己学做一些东西给他吃，是吧？是啊，在这个秋天比较容易干燥的季节，宝宝又很容易咳嗽嘛，身体缺水啊，比较燥热的情况下，就会经常做一些各种各样的东西给他吃了，然后调理一下什么的。他吃了效果怎么样？还不错，就是说对于咳嗽啊，或者是比如说大便不畅啊，或者什么都会有很好的效果的。太好了，今天我们就要找这个止咳的美食啊。这个就是非常简单的入门级的一个叫盐蒸橙子。橙子，然后拌上盐，还要蒸是吧？对，有蒸才会有那个把陈皮的效果给蒸出来。您今天是用橙子来做的，用橘子行不行？这就要分了，因为用橙子的话针对的是热咳，用橘子针对的是寒咳。就怎么区分呢？就是橙子它本身是中性的，但是它有点偏凉，所以它针对的咳嗽的人群就是属于那种秋天那种肺燥热，或者是因为气滞血瘀造成的那种咳嗽，它会痰比较黄，比较粘稠，然后喉咙痛啊，然后又会口干口苦，这样子就叫热咳。对，然后寒咳就是比如说是风寒引起的，是因为对这种就是叫寒咳，因为橘子它其实偏热性一点。风热咳嗽主要症状为有痰且痰发黄、较粘稠、咽喉红肿发痛、口干口苦等。用中性偏凉的橙子来做食疗比较有效。
而万感风寒引起的寒咳，主要症状为畏寒、痰白，并且比较清晰，喉咙不痛却偏痒，因此食用偏热性的橘子更好。选好了食材，就开始操作起来吧。一个盖一样，把它这样切开来，大概1/3和2/3这样一个情况。这样的比例。对，然后呢就要撒上盐了。哎，为什么要撒盐呢？盐其实就是起到一种消炎的作用。有时候喝一个淡盐水。对，只要撒一点点就可以了，因为撒多的话就会影响味道。撒盐是为了消炎。对。那这个盐我看也比较特殊，是粉红色的，这是什么盐？这个是宝宝专用的盐，因为今天是给宝宝止咳用的嘛，是适合1岁以上的宝宝使用。它就是低钠，跟成人的盐不一样，所以对宝宝健康比较有益。接着用筷子插一些小洞，使盐充分渗入到橙子的果肉里，再盖上盖子，放入锅中，开中火，隔水蒸15分钟左右。橙子有理气、化痰、润肺的功效，而陈皮中那可丁和陈皮油、豆油都可以帮助止咳化痰，对于孩子热咳有着较好的效果。接下来，小雪要推荐给我们一道适合宝宝的甜品。小朋友爱吃的这个生姜，他能接受得了吗？可以啊，因为你这个糖水其实是有点甜甜的，再加上一点点的生姜味道，它其实吃不出那个辣味的。而且生姜是好东西。对，生姜它是去寒补血祛湿的那些效果，它等于利于发汗，也是对于秋燥的那种咳嗽来说有效。先把生姜洗干净并切片，敲扁让汁水渗出，然后红薯同样洗净、削皮并切块。红薯呢，就是口感比较好。对，红薯主要是小朋友也喜欢，又可以作为主食。就是普通家庭呢，一般不会放牛奶。但是红薯因为它缺少了蛋白质和脂肪，然后搭配了牛奶，它才能够把营养都给补充全面了。太专业了，真是好妈妈啊！做这道甜品除了用到生姜、红薯和牛奶，还有一样既能调味又有止咳功效的冰糖。我们为什么不用白砂糖呢？因为对于咳嗽或者是秋燥的一些情况嘛，用冰糖的话，它是有润肺止咳的作用，它有很好的辅助效果的。把切好的红薯放入炖锅，加入开水没过红薯，然后加入冰糖以及生姜片，先炖大约20分钟，然后再加牛奶。现在我们做最后一步，是吧？对的，因为就是你现在看一下这个红薯呢，你用筷子插一下，就是这样酥的那种状态了，酥烂的状态。对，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加牛奶了，一下子倒进去，牛奶倒进去，就倒进去的话，也不用滚太长时间吧？对，把牛奶热一下就可以了。对，只要它能够温热的那个效果就可以了。这道甜品最关键的是加入了生姜和冰糖，有助于化痰止咳、发汗除湿，让宝宝吃的营养又达到很好的保健效果。这一道叫苹果糯米盏，就很好听。对，盏，因为它是用苹果作为容器来做这么一道甜点的，然后又可以作为主食。小雪告诉我们，大家熟知的川贝炖雪梨虽然有很好的止咳功效，但是生梨很容易炖烂，川贝的苦涩也往往很难让孩子接受，所以她学习了这道苹果糯米盏来代替。她需要用到的食材有苹果、糯米、陈皮和冰糖。糯米它是养胃的，其实就是润肺养胃。那陈皮有什么功效？化痰止咳，而且它是可以对于小朋友少食容易就是拉肚子啊什么都有很好的效果的。适合小朋友的食疗方法不仅要达到止咳功效，还要有好的口感。把苹果中间的果肉挖去，然后塞入糯米，就可以让糯米带有清香酸甜的口味，让感冒厌食的宝宝食欲大增。最后在糯米上放上陈皮。陈皮呢，大家不要买外面已经做好的那种蜜饯。它那个本身是带有咸味啊，什么就是有其他调料的嘛，添加剂一类的。对，我们这个呢，主要就是要用它的功效，所以买药房那种。然后呢，就是最好就把它弄成一小条一小条。然后呢，冰糖我们是要撒在这上面的，是让它在蒸的时候呢，味道能够下去。最后只要隔水蒸半小时就可以了。陈皮的止咳作用加上糯米的温补脾胃，是对抗宝宝秋季感冒的好拍档。3道菜都做完了，究竟好不好吃，合不合宝宝的胃口呢？还是请小嘉宾浩浩来验证一下吧。我觉得很适合小朋友，而且小朋友浩浩已经忍不住了，在那呼。哎，咱就要尝一尝吧，好吧？自己手拿哈。哦，一大颗。好吃吧？
来，你的浩浩小勺子给妈妈。浩浩尝这个可好吃了。好吃吧？好吃啊！好吃，你要拍拍手呢。拍手。哎。食材还是身边这些熟悉的食材，但是通过巧妙的搭配，就可以让宝宝既吃得愉快，又发挥出止咳抗寒的功效。你也不妨试一下吧。现在呢，我是来到了国河路的江湾体育场。那在我身后呢，有一个非常大的这个农展会啊。现在天气也是越来越冷了，而且呢，最近我们应该抓紧时间好好进补，马上就要这个过年啊，放假可以到处去旅游。到底有些什么好吃的东西呢？让我们进去搜搜。这临近年末了，展会上来采购的人也是越来越多了。随着天气的逐渐变冷，进补也被很多人提上了日程。那为什么买甲鱼？甲鱼为什么？回家怎么吃？蒸着吃。蒸着吃哦，以前吃过吗？吃过。您觉得吃甲鱼对身体有什么好处？吃甲鱼补的吧？要补对吧？那您挑选甲鱼是怎么挑选的？我看它这种类这么多，有什么不一样吗？您能看得出吗？我看那个价位不一样，我要买好的。买好一点的，价位贵的总归好，对吧？对，这是野生的。野生的。这个好的甲鱼，它首先看它的指甲，指甲是非常尖，而且我们这个指甲它没有经过人工磨过，它出湖的时候就是这么尖的，而且它的背是开花背的。什么叫开花背？就是说它这个背上是这样子呢，有一颗一颗的这样子花的，哎，对，像斑点一样的。而且它这个甲鱼眼睛是雪亮雪亮，你可以看一下它的眼睛。它在看着我，哎呀，它的眼睛雪亮雪亮，它的牙齿跟眼睛的那个牙齿跟指甲的颜色是一致的。而且最主要是这个野生甲鱼，纯野生甲鱼，它杀开来，它里面的肝特别的小，它跟普通的甲鱼不一样。普通的甲鱼杀开来肝比较深比较厚，它这个甲鱼比较深比较小，这甲鱼粘性很足，这个甲鱼很好的这个甲鱼。这个是野生的，对，它是纯野生，280，原价500多的，现在280。说到进补，海参也是不错的选择，这个天气吃还能润肺祛痰。像吃海参吧，它有个清肺润肺的功能。还有清肺润肺功能。对呀，它这个清肺润肺不比冬虫夏草差，再一个什么，它可以提高人体免疫能力。像我们大连嘛，就是从入冬，自古以来就有入冬吃海参的习惯，就跟上海入冬就开始吃膏肓是一样的。对，这个海参能发到多大？像这么小的海参，它发质长发率长短是2到3倍，能发到这么大，1天1根基本就够了，效果也是够用的。除了食材，水果调理也很重要。很多水果都对肺部有很好的净化作用哦。这边都是卖苹果的，这边都是卖梨的，是不是？对。这两天是不是生梨卖的特别好？现在雾霾天气，多吃点水果，知道吧？对，清肺是不是？清肺。这边的梨是产自哪里的？这是新疆库尔勒的。库尔勒的梨和普通地方产的梨有什么不一样？这个小盒子，这个小盒子皮特别薄，知道吧？甜的，糖分特别多，对，水分多。看到这个摊位前人头攒动的样子，就知道水果不错啦。而小美兜兜转转，还找到了一种特别的菌菇。从小呢，大人就教育我这个吃蘑菇一定要吃这种没有颜色的，有颜色的一定会是毒蘑菇。但是今天呢，真的是，颠覆了我的人生观。我们看这里居然有红色的小蘑菇，天哪，让我想到了采蘑菇的小姑娘，不知道会不会去采它。你好，我想问一下，这个蘑菇为什么是红颜色的呢？它是云南那边野生的，它是长在那个高原上的。高原上的，那这个蘑菇有毒吗？因为不是没有毒的，没有毒的可以食用的。这个它是纯的嘛，就清一色的是这种的嘛，它没有其他杂色的在里面的嘛，这就是一个品种的。那这个红蘑菇和比如说平时我们看到这种褐色的蘑菇什么的，它有什么区别吗？区别就是它这个味道要好一点，比这些的它还有这个功效要好一点，它抗癌这些软化血管吃的对人体有好处的。这种红色的菌菇，由于生长在高原，富含的营养价值也会略高一些。虽然颜色有点惊人，但是吃口也是不错的。有空的话，您也不妨来尝个鲜。那现在呢，已经接近年底了，可以说有越来越多的聚会。今天来到这里，看到很热闹，也有着很浓厚的节日氛围。那在这里可以为大家传到哪些美味呢？跟我一起进去看一下。快到年底了，各种大大小小的聚会开始热闹起来。今天朱一静就为大家找到了这么个适合聚会的德国餐厅。我看到两位女生很浪漫的在吃晚餐呢，先跟我们说一下今天点了哪些东西。
今天因为我们点了一个套餐嘛，有那个餐前水果，然后还有个芦笋汤，然后面包篮也是像开胃洋菜前菜。对对对，然后这个是鹅肝和那个红酒雪梨，这个我觉得蛮特别的。对，是个雪梨是吧？对的，对的。这应该是道主菜吧？主菜是三文鱼，还有鸡肉，当中是块土豆饼。他2位还有喝酒哦。对的，它是这样的，2个人来吃可以送1瓶红酒的。今天咱们团购的是哪个套餐？我们今天团购的是一个 A 套餐，然后就是有虾汤，有那个烟熏鸡脯，然后加上芒果，就这个作为前菜的一个色拉。然后还有一个鹅脯加上大明虾，煎大明虾作为一个主菜。我们是4个人按照自己的口味，就是每个人或者是点 A 或者是点 B 的套餐。咱们今天这个是个套餐吗？对，是个套餐，然后就要268，因为平时西餐厅的价格也挺贵的嘛，然后就觉得说这里的套餐，然后这里性价比也很高。餐厅一共有2种不同的套餐可以选择，前菜的面包和水果是固定的，汤品分别是芦笋汤和海鲜汤。看到这边有一位外国朋友，你好。你好。会说中文呐？会的，一点点。哇，说得很好。你是来自于哪里的？德国的。德国，其实这正好是一家德国餐厅，是吧？是的，对。觉得这边东西正不正宗？还是很正宗的，对啊，就跟我们德国那边差不多的。差不多，你觉得哪些东西很正宗？给我们推荐一下。当然，首先就是那个面包。德国面包的特色就是有很多不同的嘛，中国一般来说只有一个那个白色的面包，对吧？这个那个口味还比较多一点。这德国人还真有意思，对他们家的面包情有独钟。不过也能看出这家德国餐厅的地道。紧接着上的菜是冷菜 ，A 套餐的冷菜是芒果鸡肉。我觉得就说芒果的话呢，因为有一点水果的，然后可以正好是掩盖烟熏的一个鸡肉的这样的一个味道。这样的话呢，就是在嘴巴里的话呢，它就是有一个比较综合的一个口味，然后我觉得很好。就等于说这个芒果甜甜酸酸的味道可以盖掉一点烟熏这种味道，是吧？这算一道色拉吧，其实。对，前菜。而另一个套餐里面则配的是红酒雪梨。我很喜欢这个雪梨这一道，我估计它是放在红酒还是哪里有浸过吧，我猜想。然后它有点甜味，然后又不是很甜，然后口感也很脆，保持梨的那种脆的味道，感觉很不错。我看雪梨旁边还有这块是什么东西？这块应该是鹅肝。这个其实既可以做一道这个甜品，也可以算一道主菜，因为有水果，也有这个鹅肝，是吧？吃完丰富的前菜，最关键的主菜要上场了。要知道德国人的菜量多实在，看看这道烤春鸡拌三文鱼，平时都能当2道菜，今天合并成1道上桌了。刚刚试吃了一下这个鸡，它这个鸡是外面烤的很脆的嘛，然后它味道有一种那种香料的味道，是蛮特别的。然后鸡肉也蛮嫩的，蛮多汁的。对的，旁边还有一块鱼，对，鱼的味道也不错的，它蛮大一块的，感觉很肥厚，吃上去一口的话就有很多汁水。这外面那层它是烤过，然后有酱汁的味道，然后里面但是它是保持原味，还蛮新鲜的那种三文鱼，当中还蛮嫩的，有多汁的感觉。而另一个套餐中的主菜是大明虾和鹅胸脯肉的组合，也是最受欢迎的一款套餐。我们是团购的，然后我点的这个套餐呢，比如说它原价是368，现价只要268，而且啤酒是免费畅饮的，加上它的这个前菜啊、主菜啊、甜点啊什么的量也非常足，很好。对于一个男士来说，这样一个套餐应该足够了吧？那太够了。每个套餐中的菜品都很丰富均匀，最后上来一块地道的德国烘焙蛋糕，整个套餐才算全部上齐。因为这个逢年过节德国人比较喜欢吃这个鹅肉，所以说我们选择的这个鹅胸脯肉，还有这个大明虾，另外呢配了这个土豆泥跟芦笋。那这上面的酱在调制过程中是怎么样的？我们这个酱是选用的这个 rosemary 香草，完了之后熬制的这个酱汁，比较符合这个鹅肉的一个特质。对，所以这2个食材它们的味道其实是差不多的，对，差不多的，对。那烹饪的过程呢？烹饪的过程主要是以煎制为主，完了把那个鹅肉的香味煎出来。虾呢它本身有这个海鲜的味道，所以2个搭配在一起，应该说是比较符合这个节日的一个气氛吧。那咱们这个团购在订餐的时候，你们这儿有什么规定吗？是这样的，因为我们这个事先要准备，所以说呢，而且它是不是每个客人当天来就能吃到的，所以说一定要提前1天预约。本次套餐适合1人食用，无论是 A 套餐还是 B 套餐，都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做选择。而啤酒畅饮，赠送红酒的优惠，可以为聚会省去不少钱呢。
那这个团购呢，它仅限于12月24号和25号使用，它的原价是368，团购价是268。无论是喜欢吃西餐还是想要聚会，来这儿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今天呢，我们来到了医美时尚广场，到12号呢，这里有一场2013静安时尚购物节。我们从地铁2号线还有7号线5号出口出就可以到到这里呢。大家看到啊，现场非常的火爆。接下来我们进去看一看吧。此次展会位于静安区黄金地段的医美时尚广场，人气相当的火爆。到了年末时节，不少市民已经开始为年货做起了准备。哎呀，这里卖的种类真是太多了。哎呀，我看见这里好像是卖一些奶制品的。你好，哎，你们这里有什么类型的？我们这个是主要是来自内蒙古大草原的，就是奶食嘛，就是比较有特色的，就是这些羊奶片、羊奶酪，还有就是牛奶的奶片跟奶酪这样子。那你们这块主打什么呀？我们的主打就是我们这一款羊奶贝，卖的特别好的，就是它主要就是说温性的，吃不会上火，而且它的补钙吸收率非常高的，能高达94%以上的。我们的这个羊奶酪呢，主要是经过羊奶发酵的，所以说里面富含乳酸菌的，肠胃特别好的。特别是女孩子说想减肥啊，吃这一种非常非常好的。那我看你们这好几种颜色了是吧？肯定不同种类的是吧？啊，对的，这边呢种类就是羊奶的羊奶贝跟羊奶酪，这边就是含牛初乳的，可以增强抵抗力、免疫力的，像小朋友跟老人吃这种也很好的呀。还有就这一种是帮助消化的。不同类型的，各种不同功效。奶酪制品很多市民会担心口味是否能够接受，当然现场也可直接品尝。除了罐装以外，还有袋装和散装可以选择。您也可以各挑少许给家人尝试。在展会上能让人尝的，肯定是质量特别好的、最吸引人的。你好，这是什么东西啊？这个就是我们广西的8度笋，这笋干是非常嫩的，1斤可以泡10斤。然后它这一般一包可以吃10几顿，就非常的实惠，然后吃口好。然后这种笋就吃起来比较嫩，外面就是每包里面全部都是嫩的，没有一根老的，就是全部精挑过的。像外面菜场或者说别的地方买的很多笋嘛，有老的或者说有头，这个就没有头没有老的，鸡汤鸭汤都好吃的。说到鸡汤鸭汤，展会上就这一家冰冻草鸭草鸡，价格来的比较划算。哎，我看这个草鸭这是2年的是吧？嗯，对，长够2年的。25块钱一只，这一只有多重啊？2斤23两左右。它这个草鸭炖出来了，这个味道口感有什么不同吗？肉质都很鲜嫩，做酱鸭、板鸭都可以的。嗯，对。而且我看到它这边啊，就是一般都是2年到3年的。哎，这个3年的三亚老母鸡。嗯，对，东北老母鸡。这每一只有多重呢？2斤半左右。我看到这上面还有一个细节啊，就炖汤只需要2个小时是吧？对，炖出来汤要最少2个钟头以上，不要添加任何味精、鸡精那些，就能炖出那个鸡肉的鲜味。对。展会上另一走俏的就是宁波的咸货了，阿姨妈妈们买上一点，为第2天家中的早餐是增添了不少新意。哎，我看见这个宁波海鲜的柜台围的人好多呀。你们这个蟹糊有什么特点呀？蟹糊里面都是素质蟹做的，都有黄的嘛，红膏蟹，对，不是很咸的，正好合适上海人的口味。而且像这种对虾呢，很好的，不是很咸，一点点咸，很鲜的，全都活虾醉的，活虾腌的。最后再提示一下，此次展会从12月9日至12月12日，在静安寺附近的医美时尚广场。如果新年前期您还没做足准备工作，不妨前去逛逛吧。李阳给大家送礼了，大家好，我是冰浩。你看这个天气啊是越来越冷了，所以很多朋友呢都不太爱在家里下厨了。可是也不见得说总天天下馆子吧，也不太经济实惠。所以这个时候，如果说有一个电磁炉在家的话，我们就可以自制火锅了。那今天的奖品呢，就是由苏宁易购提供的电磁炉一个，赶紧去看看谁会获得这份幸运。你好，有人吗？好像没有，我们换到这边看一看。哎，您好，我们是新上频道人气美食的，您知道这个节目吗？我都是因为炒股票的，看啊，一直看啊，哎，看着一直看啊。在看电视吗？现在？啊？在看电视吗？在看电视。在看什么频道啊？现在在看财经频道。
后如果想知道哪里有好吃的话呢，可以看看我们频道。对，我一直看的。分工不同，我们是哈。啊，我知道的呀，我一直看烧菜什么，我因为家庭主妇也要烧菜什么，对吧？一直看的。我们给您送个小礼，苏宁易购的这个送的洗衣液1瓶，好吧？哦，谢谢啊，谢谢，阿姨，谢谢，再见啊。我在看新闻，在看新闻是吧？那没事，阿姨给您送个小礼吧，好吧？是那个苏宁易购送的这个洗衣液，这边没在看，我们看看它的对门好了哈。你好，我们是那个新上频道人气美食的。阿姨你好，你好，方便开一下这个防盗门好吧？阿姨您在看电视吗？在看什么？在看新上是吗？哎呦，来，进门之前我们先给您送一个小礼，苏宁易购的这个洗衣液1个。来，阿姨，好，那我们方便进来吗？现在？啊，谢谢。我们来看一下电视哈。哎，果然现在是正在放美味松。每天要到7点钟，我们就要开每天都看的，每天都看。怎么烧菜啊？那么还有一些好的这个节目，我们都很喜欢的。都喜欢的是吧？叔叔平常会烧菜吗？会烧菜。会烧，我学呀。在家里面谁做的，叔叔做的都还爱。这我烧的多。2位忠实粉丝啊，所以我特别希望叔叔阿姨你们可以答对题目，然后我把这个大礼送给你。其实我拎着也怪重的哈。对。好，听好我的问题，叔叔好。问题是这样的，在苏宁易购这个平台上，我们都可以买到哪些商品？随便猜对3个就可以了。电视机，阿姨也猜一个。电冰箱，电器类的啊，还有呢？除了电器类的还有电磁炉，还是电磁炉，我们都给您送来了。对，想的稍微广一点、宽一点。还有比如说自行车、棉被，它都有买的。对，还买过的。买过啊，没被买过的。都买过的是吧？你这说起来，其实真的好多，基本上我们想要买的都可以买得到。对。何止3种啊！所以这份大礼当然是来给叔叔吧，好不好？叔叔，我们要不要拆开来看一下，好不好？全新的吧，叔叔啊，全新的哈，电磁炉。哎呦，里面还送了一个，还有锅子，送一个电磁炉，我们外带再送您一个锅。我们来庆祝这个成功的一刻，来，1、2、3。其实最后那个苏宁易购提供的这个电磁炉一打开，我还蛮惊喜的。那送了个电磁炉，还顺带送了一个锅。但是朋友们，您知道吗？在苏宁易购啊，其实除了电器以外，还有很多，比如说化妆品啊、母婴产品啊，包括说美食团购，通通都有。所以电视机前的朋友们，如果说您也想获得这份幸运的话，记得通过微博来联系我们，说不定下一个幸运儿就是电视机前的您。我们今天啊，要为大家献上我们的特别策划，那就是爸爸去厨房。爸爸，我们今天要吃什么呀？每个老爸一个厨房任务，必须跟宝贝一起完成。那我们今天，爸爸能否完成任务呢？接下来，让我们先去认识一下他们。错了，差点找错。哎，是陈爸爸吗？哎，是。哎，我们是爸爸去厨房的。不巧的是，我们到的时候，宝宝还在睡午觉，睡得好死啊！午休时间结束，我们该起床了。好像不太管用啊。管用，行了。啊，怎么了？你说呀，怎么了？乖，怎么了？你说呀。啊！还想睡呀？还想睡呀？哎，好了，可以起来了。看来老爸是一点也搞不定宝贝，还得老妈上场。妈妈管比较管用一些，应该是。平常情绪安慰上都是他妈为主，只有他调皮实在管不住的时候，我出马。好吧。小宝贝甜蜜的午睡被我们吵醒，一直哭闹不停，最后还是记者的再三道歉，才让宝贝停止哭泣。可以原谅阿姨吗？哎，对的，谢谢你啊，爸爸真大度。我是陈喊过，我今年4岁了。我的爸爸是一个好爸爸。说我比较愧疚的还是陪孩子蛮少的，我希望我能成为一个慈祥的爸爸吧，也能成为一个细心的照顾孩子的爸爸。赶紧去看看今天爸爸的任务是什么。转交给您。谢谢。我现在可以打开吗？可以打开了，您拆开看一看。利用指定食材做一道美味，不可以用盐哦。不用盐，而且还是指定食材。
不用盐哦，那味道怎么调？那就看爸爸您的本事了。我们的食材有田螺、五花肉和咸菜。陈爸爸看怎么样？心里有谱吗？很没谱，很没谱啊！啊，那这样吧，给你一次场外求助的机会。OK， 准备求助谁？老婆呗。老婆呗。那只有老婆了。你的意思是说把它全部剁成肉丁？糯米。天哪，这对陈爸爸来说简直是晴天霹雳，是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但不管怎么说，田螺汆水肯定是第一步。哎呦，我在想啊，这个方案我可不可以自己革新一下？可以，当然可以啊！今天是你做主。那是，我觉得按照那个方法，我怕我做不来。对，我想把它切成肉片嘛。哦，肉片。我不想弄田螺那个，我按照我自己方案来喽。好啊。五花肉切片跟田螺要怎么结合呢？陈爸的想法有点奇特。加点粉浆一下，这样的肉炒出来会，听说啊，会比较嫩啊，只是听说。哎呀，今天你是完全是第一次呀，啊，处女秀。为什么我要帮忙的？帮忙。一会儿我等爸爸这个螺丝好的时候，你帮我把里面肉挑出来，好吧？好。还别说，小家伙还挺能干。插进去，接着这个碗，来，挑出来。好，继续，手把它拿出来都可以。好了，放进去，拨下去。哎呀！再来一个吧，还弄吗？我不想弄。他不想弄。哎呦，你看你爸爸的任务都没完成哦。估计现在宝宝们的任务其实就是玩儿。谢。我自己。白眼儿，我要发芽，我要长大。宝贝自娱自乐，老爸厨房里忙得不可开交。我打算是这样，把肉切成片儿，把螺丝肉挑出来也切成片儿，然后再把跟咸菜一块炒，就炒就可以了。对，爆炒。肉片炒到变色，先盛出来。这两个先炒哪一个呢？哎呀，我觉得你每做一步都是面临选择呀。对呀，好多不确定。你看，我觉得菜更容易熟啊。好啊。应该是先放肉。好啊，对吧？田螺肉炒好，放炒过的肉片，最后放咸菜。倒一丁点，因为不能够放盐，所以我们要稍微倒一点。生抽来调一下味道。哇，好香啊！自己被陶醉，香不香？我们可以放一点糖。哦，放点糖，放点糖调鲜。看来陈爸还是具备一点厨房知识的。可是，即便是加好糖，应该也无法弥补咸菜和酱油在一起的咸吧。不管怎么样，老爸今天的任务算是完成了。田螺咸菜炒肉，色面还说得过去，只是味道让人十分忐忑。好吃啊！真好吃了，不准敷衍哦。爸爸菜跟妈妈比呢？妈妈和爸爸都好吃耶。哎呦，妈妈来尝一下，怎么样？螺丝肉有点老，五花肉不错，咸蛋也正好。看要分开吃，总体评价呢？怎么样？总体评价应该有70分吧，应该有70分。满分1000分。满分100分，70分不错，已经不错了。没有先前那个顾虑了吧？对，没有，就咸菜应该用水泡一泡，有点咸。成功！耶！哎，非常棒，非常棒！来，我也来一个！哎！好了，今天我们人气美食的全部节目都到此结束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